深夜，女孩正悠哉地洗着澡，浑然不知浴室外一道鬼祟的身影正在偷偷靠近。发现偷窥者，女孩瞬间吓得失魂落魄。逃离住处后，女孩跑到了学校宿舍，却不知道另一场悲剧竟在前方等着她。赵欣然自幼就失去了父母，由姨父姨母抚养长大。然而寄人篱下的生活却并不好过，姨母对她非打即骂，姨父则对她怀有非分之想。因此赵欣然长久以来都感受不到家庭的温暖。成年后，姨父的不轨之心愈发强烈，多次偷窥赵欣然洗澡。赵欣然终日惶恐不安，学校成为了他唯一的避风港。而也就是在这时，赵欣然的老师陈文远悄然走入了他的生活中。这天，赵欣然早早就来到了学校的办公室里，继续帮忙制作学校的宣传海报。可当他浏览电脑里的照片时，竟在里面发现了自己的面孔。赵欣然惊讶地看向身旁的陈文远，陈文远则略带尴尬地表示，照片是开学那会儿照的。迎接新生时，他一眼就觉得这女孩与众不同，柔美中带着一丝淡淡的忧伤，于是便不自觉地抓拍了下来。赵欣然闻言面露羞涩，他不知道，就在自己和同学大鹏交谈的时候，陈文远再次抓拍下了他的笑容。此时的陈文远怎样都想不到，这些照片竟会在日后给他招来了莫大的麻烦。正在欣赏照片的陈文远接到了母亲打来的电话，让他尽快去接妻子吴迪回家。陈文远眉头一皱，放下相机，匆匆赶回了家中。陈文远的母亲为儿媳准备了一桌饭菜，但挑剔的吴迪却全都看不上，将每道菜都数落了一遍，这引起了陈文远的不满。可奇怪的是，陈母却丝毫不生气。而当听到吴迪说他已经帮陈文远的弟弟陈文勇安排好理想的工作后，陈母更是喜笑颜开，自己的一桩心事终于了却。可吴迪紧跟着却话锋一转，开始埋怨陈文远不成气候。原来夫妻俩的家境相差悬殊，吴迪家境显赫，父亲更是身居要职。吴迪的同学朋友个个都发展得很好，唯独自己的丈夫在学校待了这么多年，却连副教授都没评上，连带他这个做妻子的脸上也挂不住。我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，让你感到这么丢脸？面对着一向强势的妻子，陈文远的心里时常升起一股无力感，而一场悲剧的祸根也就此埋下。夫妻俩一通激烈的争执过后，吴迪愤怒地摔门而去，这可吓坏了一直在旁劝和的陈母。他不敢得罪这个有钱有势的儿媳，怎奈硬气的陈文远始终不肯低头，最终他只能自己去追回吴迪。陈文远难以咽下心中的怒气，便独自喝起了闷酒。他不知道，就在不远处的学校中，赵欣然竟发现了他的秘密。当赵欣然翻看陈文远拍下的照片时，目光定格在了照片背面的文字上。很想拨开乌云，在女孩头上洒满阳光。每一张有关赵欣然的照片背面都写着富有诗意的文字，隐隐透露出陈文远对女主角的爱慕之情，而赵欣然的内心也深受触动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这份感情将会把他卷入到痛苦的漩涡之中。整理好照片后，赵欣然带着感动来到陈文远家中汇报工作成果，而陈文远则一动不动地躺在沙发上。赵欣然不停地呼唤着陈文远，却得不到一丝回应。他以为陈文远出了意外，吓得眼泪直流。随后陈文远从醉酒中清醒过来，片刻的惊愕之后，他感叹自己要是能这样一睡不醒，倒也能落个清净，不用再去理会家中的种种烦心事。说罢，陈文远再次拿起了酒瓶，赵欣然慌忙伸手阻止。面对赵欣然不断涌出的泪水，陈文远的心头泛起了无限的怜爱。他轻轻拭去赵欣然脸上的泪珠，赵欣然则立刻还以炙热的拥抱。许久以来，陈文远一直生活在压抑的婚姻中，妻子数落的眼神和语气时常让他喘不上气。赵欣然的出现则照亮了他暗淡无光的生活，他第一次感受到自己有被需要的价值。而赵欣然也把长他10岁的陈文远当成最安全的依靠，只是两人都没有想到，这段关系远比他们想象的更加脆弱。次日清晨，赵欣然走出陈文远的家，在楼道里和陈母擦肩而过。陈母用狐疑的眼神扫视了赵欣然几眼，随后便朝家里走去。可刚打开家门，他就看见了掉在地板上的女性发饰，联想到方才碰到的那个年轻姑娘，陈母的心中有了一丝不好的预感。不过他眼下无暇顾及此事，因为他的小儿子陈文勇从外地回到了家中。然而还没等母子三人高兴多久，一场意外就给家里蒙上了新的阴霾。赵欣然恋上老师的消息竟然传遍了校园。暗恋赵欣然的大鹏得知赵欣然和陈文远关系暧昧后，恼怒不已，两人当街爆发了激烈的争吵。
正巧此时吴迪从旁路过，两人的对话被他尽收耳内。怒不可遏的吴迪立马冲回家中向丈夫问罪。我就说你怎么舍不得离开这破学校，原来你在学校里养了个小情人呢。眼看吴迪的怒火越烧越旺，陈母急中生智，谎称赵欣然是他让陈文远给弟弟介绍的女朋友。陈文远平时没什么交际应酬，选来选去也只能从他的学生中找。吴迪闻言则半信半疑，正巧此时陈文勇回到了家中，吴迪便让陈母安排让赵欣然和陈文勇见面。在吴迪咄咄逼人的语气面前，陈文远和母亲只能答应了下来。可陈文远的心里却是五味陈杂。晚饭过后，趁着吴迪和陈文勇不在，陈母向陈文远问起赵欣然的事。陈文远承认自己喜欢赵欣然，但两人之间什么都没发生过。陈母闻言顿时松了一口气，希望陈文远能让赵欣然见一见陈文勇，以打消吴迪的疑虑，然后他再找个借口把这件事给推了。见陈文远犹豫不决，陈母便劝说儿子，一家人都来自农村，能在城里奋斗到今天这一步属实不易，这个家的未来都在陈文远的一念之间。在激烈的思想斗争后，陈文远答应了母亲的请求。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自己的决定竟给赵欣然今后的人生带来了难以磨灭的伤痕。陈文远很快找到赵欣然帮忙，可赵欣然却无法接受陈文远的选择。他和陈文远明明两情相悦，如今却要被迫和所爱之人的弟弟相亲。陈文远虽然也感到心痛，但自己毕竟是有妇之夫，两个人是不可能在一起的。赵欣然应该去追寻新的归宿，而不是在自己身上浪费时间。听着陈文远决绝的语气，赵欣然内心悲痛不已，但最终同意帮忙。第二天，他便如约来到了见面地点。陈文勇对长相清秀的赵欣然一见钟情，很快展开了热烈的追求。赵欣然起初对陈文勇没有什么好感，态度也十分敷衍，但日子一长，他也渐渐被陈文勇的执着打动，两人成为了一对正式情侣。为了庆祝陈文勇工作调动成功，一家人在酒店里预定了包间，赵欣然也受吴迪的邀请加入其中。看着对面的昔日情人，赵欣然内心五味陈杂。餐桌上，吴迪问起赵欣然毕业之后的打算，如果想当小学老师，那他可以让父亲安排一下。赵欣然原本想推辞，可吴迪紧接着又说，只要赵欣然同意入职，他可以让单位分配一套房子，到时候赵欣然就可以拥有自己的家了。听到家这个字眼后，赵欣然不禁恍惚了起来，拥有一个自己的家，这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。不久之后，当陈文勇将房子的钥匙交给赵欣然后，赵欣然的内心已然被幸福和期待填满。他以为自己终于迎来了人生的转折点，有了一个真正爱他的人。然而事与愿违，一场意外竟彻底打碎了他的幻想。这天，赵欣然在自家楼下遇到了老同学王大鹏，许久未见，两人便亲切地交谈起来。王大鹏如今也已有家室，妻子正是大学时代的学妹王曼。然而王曼却对赵欣然抱有极强的戒备心，支开丈夫后，更说出了一番意味深长的话。赵欣然，你当年是怎么和陈文远勾勾搭搭，最后又和他弟弟搅在一起的事情，我不想八卦。但是既然你没有选择王大鹏，我劝你现在就离他远一点。王曼担心赵欣然勾搭自己的丈夫，说话是毫不留情面。赵欣然想反驳，却又无言以对。她万万想不到，自己的丈夫陈文勇无意间竟将两人的谈话听得一清二楚，而一场狂风暴雨也随之悄然来袭。陈文勇没有当场发作，而是来到母亲家，询问母亲当初为何不喜欢赵欣然，大哥又为何要把学生介绍给他，是否两人之前曾发生过什么。陈母面对质问，顿时眼神躲闪了起来，刚想反驳，陈文远就回到了家中。面对哥哥关切的问候，陈文勇面无表情，一言不发地离开了。心中苦闷的陈文勇独自跑到外面借酒消愁，回到家时已是酩酊大醉。他质问赵欣然是否和陈文远有一腿，赵欣然连忙否认，不料却换来了沉重的掌掴。赵欣然这才知道，陈文勇听到了那天自己和同学的谈话，见妻子一副默认的样子，陈文勇的辱骂和殴打紧接而至，不停地冲击着赵欣然的肉体和心灵。从这天开始，一直疼爱她的丈夫仿佛变了一个人，她的生活再也不复从前。陈文勇开始终日酗酒，对赵欣然非打即骂，而赵欣然因为从小就习惯了忍耐，为了这个来之不易的家庭，她选择咬紧牙关，逆来顺受。直到有一天，不堪折磨的赵欣然竟然当街昏倒。万幸的是，王大鹏刚好路过，
及时将赵欣然送去了医院。当陈文勇赶到医院时，陈文远和王大鹏早已守在了病床边。王大鹏看到赵欣然浑身是伤，便怒斥陈文勇是怎么照顾妻子的。哼，你是哪根葱啊？我老婆晕倒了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三人争执之际，护士走了过来，指责几人不该打扰病人休息。原来赵欣然竟已怀孕3个月了，但因为严重贫血，有流产的倾向，需多加调养，不能再受刺激。陈文勇这才收敛了一些。赵欣然本以为这个孩子能换回丈夫的爱，还将乡下的表妹叫来照顾自己的饮食起居。可她万万料不到，陈文勇此时的心已经逐渐扭曲，而自己的这个表妹也即将面临噩梦。这晚，始终无法释怀的陈文勇将哥哥陈文远单独约了出来，问他以前和赵欣然是否真的好过。陈文远支支吾吾不敢承认。陈文勇顿时觉得，这么多年自己竟一直被亲兄弟欺骗，在原地不停地捶胸顿足，随后迈着醉醺醺的步伐离开了。由于赵欣然有事外出，开门的是赵欣然的表妹宁宁，正巧此刻宁宁穿的是赵欣然送她的衣服，加上酒精模糊了陈文勇的双眼，他竟错把宁宁当成了赵欣然。你个贱人，你出去给我抠人呀！我要来！面对发狂的陈文勇，宁宁不停地反抗，可最终还是被陈文勇强暴了。清醒之后，陈文勇意识到自己闯下了大祸，跪在地上祈求赵欣然的原谅。赵欣然至今为止一直在忍受着陈文勇的暴行，可这一刻他的忍耐却已经达到了极限。陈文勇不停地忏悔，自己不该怀疑和折磨自己的妻子，他这么做都是因为太爱赵欣然，心里咽不下这口气。陈文勇试图让赵欣然帮他接过这件事，见妻子不同意，他竟拿腹中的孩子做挡箭牌。不为我想，总得为咱们孩子想想吧。你也不希望咱们孩子有个坐牢的爹，一生下来就被人家瞧不起了。这句话正中了赵欣然的软肋。为了孩子和这个家的完整，他做出了一个错误的决定。赵欣然最终费尽口舌说服宁宁不要将这件事说出去，塞了一沓钱给宁宁后，就将她送上了回乡的车，并答应将来会为她安排一份在城里的工作。只是赵欣然没想到，他的做法很快就引来了反噬。这天，全家人聚在一起准备用餐，门铃突然响起，几名警察径直冲入屋内逮捕了陈文勇。原来宁宁回家后，因为承受不了压力，还是把她的遭遇告诉了父母。宁宁的父母顿时愤怒不已，立刻向公安机关报了案。陈文勇最终没能逃过法律的制裁，而赵欣然因为包庇罪也将面临牢狱之灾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欢迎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